农历腊月初三，沐晨向大家问好。今天的科技资讯有：雷军微博公布了 Redmi 的真机图，双面 2.5D 渐变玻璃设计， Geekbench 显示就是红米 Note 7，搭载骁龙660加6.3寸水滴屏，4G 内存起步，后置4800万加1200万像素双摄3900毫安电池。1月10号土味发布。 LG 推出可卷曲电视 Signature OLED TVR，搭载二代 Alpha 9 处理器，新增了杜比全景声扬声器，支持 Line Model 1/4显示模式，可使用屏幕控制音乐和智能家居，只需按下按钮，电视可在10秒内卷入底座，将在今年春季上市开卖。我就缺一个大房子和一个枕边人了。三星发布笔记本 Notebook 9 Pro，采用铝制机身设计，搭载 i7-8565U 加 13.3 寸 1080p 屏幕，配备 8G 内存加 256G SSD 起，提供了用于书写或绘图的 Active Pen。 Geekbench 跑分库中出现了搭载骁龙855的小米新机，单核3475，多核10872，很可能是小米9或 Mix 4，据确认将会是小刘海还是后置指纹。众多米粉表示坚决不买，真香。华为宣布与袁隆平合作培育海水稻，通过土壤数字化让盐碱地上长出水稻，从15亿亩盐碱地里改造出1亿亩的良田。说起大米，我就想起唐长老当年取经时化缘斋饭的艰辛。今年下半年中美合拍的你演孙悟空，你说你比我演得好，来商量我们试试。关注每天一分钟，掌握最新科技动态。